好，两岸兵凶战危哦，但是我们的军营不断的出事。那么两岸兵凶战危，日本也非常有感觉，因为日本很喜欢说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。那么如果台湾没事呢，日本就没事了吧？那我们为什么要让台湾有事呢？对不对？这是个很简单的道理嘛啊。那侯友宜这次到日本呢，我们看到各方的讯息，觉得他这次的访日，哎，算是蛮成功的，应该是做足了功课。同时大家也看得到啊，侯友宜应该是听了韩国瑜的话，做自己。就展现自己嘛啊！现在的民众不太喜欢官模官样，喜欢人模人样，对不对哈？就展现一下个性有什么关系？所以他到日本哈，你看到没有哈？这个老婆不在，多吃一点。他平常要回家吃晚餐，应该是很重视健康哦。但是你知道泡面的魅力无法抵挡。今天看了这张图之后，我就发现我们编辑台都在泡泡面。你知道泡面就是这样子，你明明知道它很不健康，但是你看到别人吃，你就是会想吃。我也是一样，对不对？所以有日本泡面又很好吃哈。他到日本超市里面抱了一大堆泡面，你什么时候看到侯友宜笑成这样？对不对？很接地气嘛。这就是我们想看到那个活生生的侯友宜，有别于他的硬汉的形象，有别于他的市长的形象，硬邦邦的形象。这个人味就出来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啊？所以大家觉得蛮好的啊啊啊，满脸笑容的说趁老婆不在要吃日本大餐，大家还以为他要去吃什么米其林，不是，在跟团队饭店享用日本泡面，大家觉得很亲民，也分享自己准备好的粮食。大家都说特别台风天嘛，台风天就是要吃泡面啊，不然要干嘛？对不对啊？所以这个我觉得算是得分的啦，啊，算是得分的。那另外一个得分的哈，这个是轻松款，另外这个颜色。素款，我觉得这个也是真的是蛮好的，就是我刚刚所说的嘛，两岸兵凶战危，台湾有事，日本有事，那我们台湾为什么一定要有事呢？台湾可以没事不是吗？过去都没事，为什么蔡英文主政之后就有事呢？有没有颠覆一下大家的想象？所以侯友宜在日本就真的喊出了哦，台海安定，台湾安全，日本安心，其实就是怎样，台湾没事，日本也不会有事。哎，我觉得这很好啊，对不对啊？台湾没事，日本也不会有事啊。所以这个部分两个啊，在这个软的，在硬的，我觉得都是有得分哦。一开始我先让苑老师来谈一下，你怎么看待？包括我们刚才营区爆炸，好，包括这个侯友宜在日本清清楚楚的敲打日本，告诉你我们台湾没事，日本安心。我觉得这两件事情啊，表面上看起来是风马牛不相及啊，但是实际上的话，他们是连在一起的。因为你首先呢，这个九鹏基地呢，它主要是在做飞弹，飞弹里面的话装填的涂料呢，经常呢每到一段时间呢就要更新啊，就要裁撤啊，要换。那这里头的那个涂料各方面的话呢，因为高科技的发展呢，那现在的兵役期间很短，即使专业人员的话呢，也没有做好准备，再加上这些大批的武器啊，都是购买来的，所以说在这个准备的过程当中啊，这个灾难频传啊。我很认同主持人刚刚的讲法了，大家一起集气为他们祷告，因为毕竟都是我们自己的子弟兵嘛，谁都不愿意发生这种事情。我们男生呢，还有我们将军在，我们都当过兵啊，我们是当这个义务的了啊。你们志愿的话来当的比较长啊，就是觉得这种事情，就是基本上的话呢，就我所知啊，就是不战而屈人之兵啊，就是尽量不要打仗，对，对不对？做任何事情你做好准备可以，但是你绝对不要。所以侯友宜这次啊，他有两件事情是真的加分的啊，我自己也觉得是蛮重要的。第一件事情的话呢，就是说呢，他展现出未有的那种亲民的形象，就是撇开以前那种硬汉啊、抓歹徒啊、抓坏人这种警察抓小偷这种形象，那大家有压力嘛？但他今天讲他做这个动作，哎呀，我喜欢吃泡面啊，不能让我太太知道啊。我觉得他真的是很有亲民的一面啊！突然觉得侯友宜这个人呢，其实长得还是蛮勾引勾引的啊，这是第一点啦，对不对？然后第二点的话呢，他把这个安倍晋三讲的话，台湾有事日本就有事，倒过来，啊，这个逻辑倒过来，他台湾没事日本就没事。这里面讲了三件非常重要的事情，第一个人道主义啊，这个人道主义就是我们讲的战争绝对不是一个选项，所以台湾不应该有事。事实上的话呢，大家想要安身立命，想要这个快快乐乐的生活，就不应该有事。第二点的话呢，所有的调查，这是安倍晋三一个人的观点，大多数的日本人根本都不愿意参与这场战争，对啊，真的大多数人都不愿意啊，对不对？人家是看得简直像笑话。然后第三个非常重要的是，侯友宜到了日本，利用这个机会送出一个非常强烈的讯号，这个讯号不但是给日本的，也是给美国的，也是给全世界的，就是说你们想想看，是吧？这种代理人的战争，你发生在任何地方都不会太好，而实际上的话呢，
他这次的话的做法是确实很不一样。我必须要强调回来，那个柯文哲看的都有点吃味，你知道吗？啊，就会觉得说，哎呀，这个讲的好像跟我们的那个程序是一样的，差远了。国民党有100年的历史啊，对不对？国民党跟日本的交情，那这个当然了，是其实是很不一样。所以我觉得侯友宜这番话呢，就是逐步的在转变大家对他的形象，这是一件好事了。对，我觉得岳老师讲得很好，因为说实话，这个民进党现在不太敢讲战争嘛，以前是抗中保台，现在变成和平保台啊。对对。但是这个民进党如果说是个继续执政的话，和平好像离他的越来越远。所以在这里呢，我觉得这个侯友宜哈，敲打醒了很多台湾人，也敲打醒了日本，因为台湾有时日本有时我们被洗脑洗了很久啊，好像就必然关系。但反向思考，就大家就懂了嘛，台湾为什么一定要有事？我们以前都没事，我们干嘛突然之间有事？从什么时候开始有事？大家回想起，大家就懂了啊。那另外还有一个，其实这三件事，岳老师说看起来风马不相及，但其实是一件事。我要请张将军顺便谈一下，那就是呢，柯文哲很会讲话，柯文哲的人设非常的鲜活，对不对啊？然后他也很会变，因为这个外科医师呢，先把命救活急诊科医师，其他的再说啊，所以他非常的灵活。那他有很特殊的语言风格，特殊的这个人设啊，所以年轻人是很喜欢他。他告诉大家什么啊？如果郭台铭参选，就等于是保送赖清德，其他人全挂掉啊。那赖清德如果执政的话，他比这个蔡英文哈还要毒，因为他是台独金孙，有没有？他才讲这个，如果说这个台湾总统可以走进白宫的话啊，那这个我们这个政治目标就达成了啊。当这个连美国听了这个话，脸都绿了。所以呢，这三件事是一件事。我们看到柯文哲怎么说的啊？他还爆料，他说呢，郭台铭早先不是跟他到金门吗？硬是要去找他哈，到金门去海誓山盟，两个大男人在海边，对不对？那个画面真的是看哭。哭笑不得就背影啊，照理说旁边应该感觉上这个剧里面应该是做个美女嘛哈，但是你就看到两个这个大叔啊坐在一起啊，他说最后结果让他吓坏了，因为呢他跟郭台铭到海边看月亮，结果第二天对方说前天晚上喝醉了哈，忘记了。喝醉之后不肯负责任，明明海誓山盟就不负责任，真的是整笑哎哈，一次就吓到，现在想到内幕就害怕，我真的涉世未深呐，讲的好像 me too 一样，那真的很像 me too。他说我跟太太陈佩琪都没有去过海边，结果被郭台铭拐到海边去，然后他竟然说他喝醉了，所以真的是很好笑，所以。但你不能否认他的，这就是他的语言魅力啊，他这样讲你就会哇牢牢的记住，好，一直可能会记到明年，因为这太好笑了，所以年轻人就是喜欢他这样嘛啊。好，但是我们笑完之后呢就要看哦，那郭台铭出来就等于保送赖清德，好，就等于台湾有事，就等于日本有事，对不对哈？那台湾还没事，日本还没事，我们的军营就一个一个爆起来，我们自己内部的问题也很多。还有一张哦，所以我说三个题看起来风马牛不相及，但其实是一个题啊。他说如果郭台铭参选，三个人当选的几率是零嘛，赖清德就保送了，他就可以开香槟了哈，躺着选的概念啊。那因为他是接受蔡正元委员的这个访问。还有郭台铭看起来像是会自行参选，可能会抢走柯文哲的选票。有人认为郭台铭参选的话，你当选几率会很低哦。他秒回就是零，有没有？就是零啊啊！那如果郭台铭参选的话，三个就会挂啊，三个就会挂。事实上，我想对于很多我们现在在收看节目的这个辣粉来讲哈，排序第一的是下架民进党。其次才是某某某当选嘛，不管你心中支持谁谁谁，但是第一都是台湾要保住和平，然后呢，这个下架民进党，对不对？排序应该是这样啊、哦，所以三件事情看起来不太一样，但三件事情都是联动的。将军，对他这个按照兵家来看呢，成于一败于二三，那三个都要选，兵分三路，整个力量分散了，因为政治上啊，这柯文哲我们讲理想跟实际上是，他刚才讲的跟郭台铭在那金门海边散步哦，其实政治理想跟政治实际落差是很大的，实际上不是，政治讲的厉害啊，理想的话都是讲求的是人道，讲求的是法治，讲求的是民主，讲求的是人权，但实际上政治上是尔虞我诈，这很清楚的。那今天我们回到选举这一方面，那今天呢、啊、下架民进党。政党轮替是全台湾60%多的绝大多数都是希望政党轮替了，希望下架民进党。那下架民进党，那条件就是你如果是三组出来，那你刚好就分掉，大概就0%了啦，就0%。
如果是剩下两组，剩下两组去跟这个赖清德，那还有40%的50%的成功几率，因为你是兵分二路，你最起码你分掉了。那如果是只有整个这个在野大集合，那100%赢。那你怎么看哈赖清德当选跟台湾有事之间的关系？如果赖清德的话，当选台湾就会有事吗？对，台独工作者嘛，他搞台独嘛，那台湾马上进入不稳定。所以你认为中间是一个必然的关系，对吧？对，刚才主持人有讲，就是泽连斯基不受控。那他将来是他是另外一个责任司机，他不受控啊。台版的责任，他不受控，他要他台独工作者，他在当地行政院院长的时候公开说明，我是一个台独工作者。而且现在还没选上，就说要进白宫，对，美国都吓坏了，对吧？对，美国吓坏了，对他，我们笑坏了。对，然后他自己还觉得很意外。对他变成这样，变成他这样子，他将来不受控是很麻烦的，很容易造成两岸的这个。这刚才主持人讲得很清楚，两岸都希望能够平平安安、快快乐乐、平静过日子，这是非常好的。刚才教授也有说嘛，那他今天如果是个台独工作者，那这样子他会当得了三分兵分三路之后会保送他上垒。对，柯文哲讲说就要开香槟了，那为什么我们今天反过来讲？那当我们为什么分裂？为什么要分裂？大家的理想是什么？是希望政党轮替嘛？是下架贪腐的民进党嘛？你看他拿了多少钱？我们今天讲实在话，假学历骗大家，我都假学历一直在升官呐、啊，对不对？骗硕士、骗博士、假硕士、假博士那么多，都在当朝。现在还没有开战啊，我们的这个两个基地，一个一北一南啊，就自己爆炸，自己有事。当在军中有些意外是难免了。对，那你想想看，如果开战的话哈，台湾的面积是乌克兰的17分之1嘛啊。我说这个美国的报告要我们撑这个90天，90天之后就算是撑住了，台湾一片废墟。您出身军中，你怎么看？我认为撑不住再士气。嗯。我们的士气够不够？对，但重点是撑住又如何呢？对，台湾一片废墟又如何？这是我们要的吗？而且我们的战略的整个的设想是在，既然是我们这次由汉光39号演习来看，是在本土，在本岛。我们现在是保卫本土，以前是歼敌滩头外嘛？对，歼敌在海峡歼敌，或者是博滩岸歼敌，在决胜，是这个样子。现在已经到了我们陆地了。那我们陆地的话，所有的武器、这种火药、炸弹都在台湾爆炸。对。台湾的人口密度那么高，哎，适不适合？对，所以我认为这样子设定场景在台湾，对，在台湾本土，这是个错误的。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，含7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，能产生GABA、色氨酸等助眠因子，难怪吃了更快入睡，夜睡得更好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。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，对季节敏感、调整体质的朋友，真的是一大福音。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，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、贝塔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K、维生素 C、叶酸等丰富营养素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，无塑化剂，无重金属，无人工添加物，无410项农药，无香料调味剂，无防腐剂，无色素，7大保证，7大认证，觉得好安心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good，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